猴子加油，猴子加油，猴子，猴子加油，下次要比赛，下次要比赛，猴子，你就笑容嘞。跟你们说，我代表过台湾很多次，好不好？哗众取宠，啊，王牌了，哇塞，王牌双打那边了，王牌双打了，快收工了，加油！小许，你准备好了？小许，我很紧张，你要相信自己，不可以紧张，不可以紧张，我们都在，都在，知道了，放心，有我在，好不好？明白。好，还耍一下，享受比赛，猴子，猴子加油，猴子加油，猴子，猴子加油，享受比赛，享受比赛。最后一个，猴子，你的笑容嘞？开心什么打？猴子，你的笑容，好好玩笑嘞，好好玩。跟你们说，我代表过台湾很多次，好不好？李佳。哗众取宠，我下火。对，好一点，等他少一点。我好正，认真啦，你认真啦。追回来，追回来，追回来。啊，下班了。加油！加油！不要把力气浪费在这里。真的，现在有风微微的向我们吹过来，所以刚刚那个蓝队在那边的时候，曾经打出界外，对，顺风啊，飞太远，一拍就出界，你知道吗？哎，我有。王队暂停，王队暂停，前姐怎么喊出王队暂停？是前姐帮黄队喊暂停呐！你们赢，游戏要赢，不放过。是，好，拿下。OK， 拿下。好，小妹妹，预备。好，小妹妹。哇！是，你看你队你们的哦。叫什么？哈哈哈哈哈！暂停的领队，团块也到我们了。好，暂停结束，比赛继续进行。现在蓝队成于发球，7-5，两分领先。被风吹回来的发球。我给我是有过往的哦，而且刚刚那个球还会八股啊，因为逆风。哎，8-7，蓝队领先1分。小英，你有发现他们打沙滩羽球，其实都没什么在移动吗？对，这边沙子太大。哎呦，有吗？201公分吗？201公分，沙滩羽球绝妙的落点。快下！哦，哇，顺风要穿出去了，现在已经来到了赛末点了。结果这个球，蓝队拿下来了，直接罚球得分，11-7，蓝队赢得这场比赛的胜利。队长，队长，我观察最近的那个什么练习状况，对对对，我觉得他们两个照平常练习一半的实力，应该就可以发挥得非常的不错。有默契，对。然后我们第一个先吧，江宏杰。小江，第二个先吧，徐美琪。待会上去，大家不要紧张。我发现今天宏志。今天状况特别不错，特别不好，所以我们打红字那个点就 OK 了。我平常他代表台湾很多次，但是我觉得他今天状况好像不太行。红字是说我是吧？快来，1、2、3 ，Are you ready？ 红队9-7，两分领先。加油！小心哦，小心哦，
10-7了，来到了赛末点了，三个赛末点的机会。结束。还有美琪的发球，结果给小杰了。球一分，美琪不要让美琪。8-10，蓝队两分落后。跳高起来，天外！不是说拿拍子的这个运动，小杰都比较擅长一些吧？这个真的要收很多力啊！哦，对，因为他们刚好顺风。哇！这个前滚翻，行飞。好，蓝队子贤发球。哎呦，王子曼回的不错。这一球，北齐打了框框。哇！这一球，对，红不断，这个打中界外啊！蓝队是以12-10拿下了比赛的胜利。镜头抬起来。好，在沙滩羽球，蓝队是以2战全胜拿下了胜利。